我喜欢Libo。 最想念中国的什么东西？对不起，但是我想念奶茶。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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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非常高兴认识了叶真真。哦，这个人是周宇，你们我不接。了解汉语，他们可以了解我们一个比较最好一个朋友国家。有两个国家，那个什么那个中间，这个贸易和那个物流关系越来越发展了。现在比如说现在在我的老家好多那个中国人做生意，然后现在在中国好多我老家的人，他们也是那个做生意。您最想念中国的什么？我在中国待了，差不多，八年，所以那个，想念好多东西，想念中国菜，想念中国的文化，想念中国的人民。这些年来，我们两国不仅成为好邻居，而且成为互相支持发展的可靠友好伙伴。